囡仔头王，人讲好鸟是管百家，好狗是管通天下的。老师的工课是包山个包海，功夫是牛犁白别项的。20少年的因工课，东头东尾的过了过，天文地理无藏步。状元子弟是满世界，拄着囡仔冤家娘债咧相骂，马上就爱扮做包青天，狄仁杰三不五时嘛就爱讲笑话，唱歌念歌诗嘛是无问题。身骑野狼咧走深山，该换西装到京城，放下了田园咧无人管。一心只想免迷茫，囡仔上课啊！囡仔头王的老师，永远20出头岁。